公寓咖啡，店如其名，原本就是由公寓改造的咖啡馆，两旁还是一般住家。进到店里，能明显感受到时光的痕迹，油漆脱落的红色扶手，有些受潮皲裂的白色墙壁，记录着老房子的岁月。公寓咖啡虽然旧，却一点也不破。老板重新装潢过后，有种新旧交错的美感。谁说一家店的风格不是怀旧就要时尚呢？除了咖啡外，店家还提供多种轻食，而且价位都不贵，让人可以在旧房子里面度过温暖轻松的时光。